生物，我们确定一个大方向，我们看着生物对应的专业。我们举两个例子，有古生物学，也有生物医药。我们现在按照就业市场趋势去决定，而不是捕捉，是决定。我们决定生物医药，这样有什么不可以呢？我们认为这很可以，但是可以我们就一定要选吗？我们有更好的，我们为什么不选？另外，您方二辩说我们今天不讨论时代的变迁，但是他却一直在说时代变迁也是就业市场趋势变化的一个因素，这是为什么呢？方面，您还是没有听我方问题。我们说了这两个专业，我们选择一个按照对称去决定的。既然你方都说可以，那不是认同我方观点？我们还有什么别的问题？对方辩友，我再次重复一下，可以、能够，并不意味着你一定要去做呀，对方辩友。好了，请方辩友陈述一下你方刚才立议的时候，他明确指出，这个我们跟随市场趋势却是一种强迫性，哪里来的强迫呢？对方辩友。因为您并不喜欢这个兴趣啊。另外，我想问一下对方辩友，当您遇到困难的时候，兴趣可以给我们以动力啊、毅力啊，那请问就业市场趋势可以给您什么呢？不就是强迫的压力吗？请对方辩友遵守比赛规则。对方辩友，就业市场趋势给我们的是一种能力，让我们能够适应社会，让一个人去做自己喜欢的事情，这很容易。但是难的是什么？是让一个人放弃自己喜欢的去适应这个社会。我们获得的是一种适应的能力，哪怕将来就业市场趋势变化了，我们仍然具备这种能力。而您方兴趣变化了，您方又剩下什么？有没有您刚刚说每个人都有适应社会的能力？我不知道您方的论点如何您方的论据如何论证您方论点？我方并没有说每个人都有适应社会的能力，而是说我们通过这个选择的过程，我们放弃了自己喜欢的，但我们选。谢谢反方同学，请正方同学继续发言。您刚刚说每个人，难道这个人他不是每个人他加了一定动物的成分在里面吗？您方三辩在质询我的时候已经明确的说每个人都有适应社会的能力了，您方四辩又说没有，这是为什么？毕加索当年选择的时候选择冷门的艺术学院，而不是热门的商学院，最终却成为一代大师，你有什么解释呢？请问对方辩友，您一辩说贡献社会，我就想请问了，为什么按照兴趣发展就不能贡献社会了？请您方四辩在总结陈词中告诉我们好吗？对方辩友，360行，行行出状元，按照自己的兴趣选择，不比一味随大流更好吗？您方二辩一直在提他的父辈，他的爷爷，他的爸爸就能代表当时所有的人吗？另外，现在时代变了，我们为什么不用现在的时代去看呢？谢谢。谢谢正方同学的发言，感谢双方精彩的自由答辩交锋。在最后的总结陈词阶段，希望双方都能告诉我们，一条路是兴趣，一条路是就业市场方向，到底要选哪一条路？这由双方的四辩来告诉我们最终的答案。首先，我们要先有请反方四辩同学来做最后的总结陈词，有请。谢谢主席，大家好。我们看到在刚才自由辩论中，我方提出了两个问题，对方辩友没有解决。第一，我们说他这个学生选择了一个专业，但是他课余时间去发展自己的兴趣，这样有什么不可？对方辩友说可以，但是我不这样做。那我想请问，对方现在跟我们明确说可以，我们为什么不这么做？它有何弊患，有何弊处？然后第二个问题是，我们先按照兴趣决定一个大方向，然后我们再按照就业市场趋势去最终决定。我们还是按就业市场趋势最终决定，而不是辅助。对方辩友听清楚了。那这样为什么不可以这样？这样我们既有兴趣又有就业市场趋势，为什么不可以？而您方说可以的，您方刚才回答可以，您方说不能，这不是自相矛盾了吗？我们看到对方辩友从一辩开始就给我们列出了第一点，他们说在心理方面，我们做自己喜欢是满意度高，我们做的完成效率就比较高。那我想对方辩友肯定不知道钱伟长老先生医生，钱伟长老先生出生于国学世家，他从小就喜欢历史和中文，但他在18岁的时候，以历史和国学2门满分的成绩考入清华大学，但是他的物理只考了5分，数学和化学加起来考了20分。对方辩友总不会说他喜欢数理化吧？然而，1931年9月18日，9·18事变爆发，国难当头，钱伟长立即决定弃文从理，科学救国。他曾早起晚睡来访于宿舍、教学楼和图书馆之间。4年之后，成为8名顺利毕业的学生之一，最终成为一代科学开人。如果您方认为我们只有喜欢才能成功，才能效率高的话，您方这不是对钱伟长老先生的一种侮辱吗？好，我们第二点，对方辩友说趋势具有盲目性，然后给我们比较，如果双方都成功都失败会怎么样？但是我们现在想，何为成功，何为失败啊？如果我方现在就说，我方认为只有飞黄腾达才叫成功，您方按兴趣只保证生活的保障，就我方认为那种不叫成功。而且您说何为失败？没有钱就叫失败吗？我们看到有乞丐，他以乞讨为乐；有的人他就是不要去工作，他就是要靠乞讨环游世界。他们认为他们过得很快乐，他不叫失败。这个成功失败的标准是什么呢？
而且对方没有直跟我们说了，我们双方都成功，我们双方都失败，就是一个模糊的概念，就像一个统计图，你不看中间的变化，你只看两极，你中间，比如说我们双方这个工资多少是成功，多少是失败，他们如果是小方面，你这算成功还是失败呢？请对方4点稍后为大家解答。好，第3点，对方没有说我们的就业市场趋势不成熟，这很奇怪。我们现在青少年是不成熟的，因为我们现在不管是自己的兴趣也好，也是不完善的。我们判断就业市场趋势，我方的2辩，他当然无法判断就业市场趋势，他不仅仅是一个高中生，而且他只是一个人，他当然无法给你预测出5年后的就业市场趋势。但是我们现在高中生不成熟，所以我们要看周围其他人的意见，要看到其他人的分析，所以我们说按就业市场趋势去选择。好，我们再看，对方没有跟我们讲，就业市场趋势变化比较快速。我方就在说兴趣变化比较快，那我们就看双方到底哪个变化更快。我们给大家举个例子，个人的兴趣就像一根木条，我们一弯它就弯曲了，而就业市场趋势是大众意志的集合，一捆木条，我们一弯它还这么容易弯曲吗？所以说，就业市场趋势比起个人兴趣来是更加稳定的。对方没有，还有我方提出了一个问题：吸烟、喝酒、打麻将，这是不是兴趣？我方对定义有争论，对不对？我方说的，现在汉语词典中明确定义的，它就是一种喜欢的情绪。我们只喜欢吸烟、喝酒、打麻将，这也叫兴趣。那对方4点，请给我们告诉我们，这样去怎么去选择我们的专业？最后，我方说按照就业市场趋势去决定方向，并不是我们为了追求世界诸暨互赢夺取的这种富贵生活，而是我们心中未灭农桑苦，耳里不闻鸡肉声。第一，与我们自身而言。好，谢谢大家。谢谢短方同学。接着我们要有请正方4辩同学总结陈词，有请。谢谢主席，大家好。现在解决对方辩友的一个问题，那就是对方辩友告诉我们说，我们兴趣不良兴趣，抽烟喝酒打麻将。但是你们就业市场趋势就没有最冷门的吗？有冷门的吧，但是我选冷门的话，我会不会家破人亡，最后流落街头，我吃不上饭了？会不会这样呢？所以两者情况那些不利的情况我们都有，但是我们今天要看大体状况。另外，对方辩友今天告诉我们说，在大学里面有很多未知，我们今天没有考虑。我们可不可能上了大学以后，我们会有一种心理的落差，会有一种挫败感？但是对方没有忘了，今天我们双方都是站在一个综合考虑的一个基础上的。今天我们按照个人兴趣决定方向，我们综合考虑什么？我们综合考虑是这个兴趣到底符不符合我，到底符不符合我们的家庭？我往下走发展这个兴趣，我能不能够把这个兴趣发展起来？这是一种我们自己对兴趣的一种信任。如果就像对方辩友所说那样，我们盲目的选择了一个兴趣，而不管这以后的发展，不管适不适合我，不管我们的家庭，那我们现在生活在这个社会上，我们责任在何处呢？今天我很高兴，对方辩友考虑到社会这个大背景，因为我们每个人都逃离不了市场。所以，对方辩友刚刚举一个例子很好，就是我们可不可以先按照兴趣来选完了以后，然后我们再考虑一下市场趋势呢？对呀，我们就是这样，我们我们按个人兴趣决定升学方向，就是先按照兴趣来选择，后来我们先考虑一下方向，因为我们会让自己饿死。什么为主，什么为次，这就是今天我们应按什么，是以什么为主要因素，并不以其他情况而考虑的，所以刚好符合我方辩题，谢谢对方辩友论证了。今天对方辩友告诉我们成功和失败，因为我也看过超级演说家，上面马薇学姐告诉我们什么叫成功，什么叫失败，我们靠自己的努力，把自己的努力发挥到最大。我不对不起任何我不做对不起任何人的事情，我问心无愧，这就是你人生的一个成功。有哪个人会说你人生会是失败呢？所以对方辩友，您这个对成功和失败的理念，也是一种可能会有一些偏差。今天我们个人心理，我们还要说个人心理方面。今天个人心理的充分发展是常常与兴趣广阔联系的。其实从历史看到现在，无论是张载、卢梭还是比尔盖茨、杨振宁，无数的学者大家无一不对兴趣在个人决定方向和发展的过程中加上着重号。为什么现在许多的院校、学校都要培育学生的发展兴趣，而不是按照对方辩友所说？如果按照对方辩友所说，按个人兴趣、按就业市场趋势来决定了自己的发展方向，会有更好的前途的话，那么为什么院校要开设这些培养兴趣的一些机制呢？为什么要大力培养学生的兴趣呢？原因就在于对方辩友没有看到市场是怎么形成的。其
其实，在古代我们也没有那么多就业市场趋势。那为什么有就业市场趋势呢？是因为我们人们有这种兴趣，我们坚持自己的兴趣，我们发展自己的兴趣，我们不断的突破，不断的创新，创造出一些新兴的产业，一些新兴的行业，这便成为了市场趋势。而我们最后还要是归结到我们按照这个兴趣，按照兴趣发展形成这个就业市场趋势当中。今天我还有说，这个兴趣和能力也是相互联系、相互促进的，正是这样才使得我们个人能够迅速而又高效的发展。所以说，今天无论是对方必友还是我方，我们发展以后都要投入到市场，我们都会深入到市场。那我们通过这个努力，我们按照兴趣更有热情，我们做的是不是更比您好呢？另外，我有一点很疑惑的地方就是，对方一直没有告诉我们就业市场这个大趋势、这个环境，它到底是一个怎样的环境？我根本就不知道它到底是好的还是坏的。按照对方所说，就业市场趋势它就是绝对好的，我们选择它就是没有错的，这样真的对吗？谢谢正方同学的发言。这场比赛到这边告一个段落，接下来我们要邀请评审先生跟女士来为我们点评。那我们给评审先生、女士一点时间。首先，我们要先邀请到钟岳先生为本场比赛进行讲评。以下选手，然后参加老师上都说他。那刚好上一场跟这一场的那个点评的都在上，我觉得有一些可以共同给双方辩士一些。就是也算是一些分享啊，如果对就业辩论路上面有一些帮助，我觉得都是好的。那其实我觉得讨论这样的一个题目啊，其实我觉得双方都是属于一个，不管是可能是学长姐的带领，也有可能是你自己在辩论路上的摸索，我觉得都是在于整体论点。我今天的讲评大概分两个部分，一个是在于你自己的论点设计面，但其实还有另外一个部分，我觉得也蛮重要的，也是。有的时候，其实大家至少看台湾的选手的选艺面比较容易忽略的一个操作面。那我觉得我先从论点面这个部分去做一些提点。其实双方都某种程度上是有一些意识啊，尤其像上一场比赛更是明显。其实都知道论点在设计的时候是有冲突，其实才有讨论的必要。那大家要先去想，在这个题目里面，它真正在产生冲突的是哪个位置？当我们今天在选择职业的时候，这个职业既符合我们的兴趣，也符合我们的就业发展趋势，基本上就是没冲突，让双方心里也都有底。那某种程度上面产生矛盾，就是这一项职业或者这个发展方向是我的兴趣，可它不符合市场需求，这其实才是我们真的要去面对的。那其实不管是上一场比赛还是这场比赛，大家也或多或少都知道要往这个方向走。可是大家有没有注意，在你们短打的过程当中，例如说咨询打辩阶段，例如说自由辩阶段，你们还是很容易犯了一个老毛病，就是很想高达。其实用兴趣来去发展职业，也挣得到钱，也可以发展得很好。然后反方其实也会某种程度上面在攻辩阶段的时候，会去说，即使我们去发展所谓的按照就业发展趋势去做努力，可是我们也可以或许可以做中学，从中培养到我们的兴趣，或者是你们的论述过程当中都会说，我们只是以某种，例如说就业发展趋势是一个大方向，可是兴趣也要符合它只是辅佐的小方向，基本上就是不敢真正面对这个所谓的矛盾。所谓的真正的矛盾，应该是我举个简单的例子，例如说今天的正方的立场就是我去选择我非常感兴趣的职业，可是基本上这个路线就是完完全全不符合市场趋势，就是市场上面没工作的，就是做人会非常辛苦，可能会饿死。那反方你们有没有勇气去面对一个选择？这个选择是会赚大钱，会在非常符合就业市场趋势，真的是社会现在顶尖的热门行业。可是你心里极度之厌恶，对它极度之没有信心，甚至是极度产生反感的，您方愿不愿意鼓励青少年去做这种选择？这才叫做真正的矛盾，懂我的意思吗？如果你们有胆去面对，为了自己的理想，为了自己的抱负，即使我挣不到钱也无所谓的话，你们就有本事去逼迫反方去面对你要去选择。不是还勉强可以接受的工作，是要非常厌恶的工作哦。你懂我的意思吗？这才是这个题目真正要去辩论的核心嘛。不然的话，正方在某种程度总想占点便宜，说其实我们也不会饿死，也有一定的物质水平。
反方某种程度影响暂停，说我们不是完全的脱离兴趣，只在众多兴趣里面选一个更符合的，基本上都不算是真正面对到这个题目的核心的真正的核心啊。我觉得这是给双方在论点设计的过程当中，居然已经知道只有矛盾才有辩论的意义，就要死里的往矛盾里面走，其实你们的论点才会真正的符合深度。不然双方都逐渐的往中央贴近，基本上整场比赛听起来就是没有差别。那讨论什么叫主方向，什么叫副方向，大家也知道这种事情没得量化，所以51比49，事实上对一般人而言就是没差别。那这样子的辩论其实就上不是真正核心讨论的最终价值。我觉得这是其一给大家的建议哦。那其二呢，给大家的建议是属于比较偏操作面向。那偏操作面向这个部分呢，其实它也跟论点某种程度上面有些关系。就是大家要知道，尤其像这种价值性命题的讨论，大家在论述的过程当中，因为它并不像是科学研究，科学研究就有的时候其实它也已经非常难量化。那尤其像是讨论这种价值层面的东西，它在量化过程当中会更困难。那可是为了要方便观众跟裁判的理解，也要善用一个小技巧。其实这个技巧某种程度，我觉得在政治性命题上面也非常的被大家常常使用。那我觉得应用在这样的一个价值性命题也非常好用，就是大家要用条件式的方式去筛选这场比赛要讨论的主题。什么叫做条件式呢？我举个简单的例子，例如说今天这场比赛，大家在很多讨论中，例如说，我们今天就再来比较谁的成功率比较高，这可能是一个，或者是在同样都成功的过程当中，谁的获得率比较高。你懂我的意思啊？像例如说正方，其实上一场比赛的我忘记你标名了，可是其实就是这社会里面也有使用过，就是大家都会